悲剧，希望大家永远遇不上。春季气温波动大，冷空气容易刺激呼吸道黏膜，不少孩子开始咳嗽，白天咳，晚上咳，甚至伴有喘息，夜里根本睡不好，食欲也差。家长用了很多药物都不管用，其实药呢不在多不在贵，关键在于对症。就比如一种食用药克康含片，具有止咳化痰、润肺平喘的功效，临床上用于风热所导致的咳嗽、咳喘。咳嗽的时候含在嘴里面，每次1到2片比较方便，奶香味的孩子也容易接受。另外，少吃辛辣和甜腻的食物，可以适当吃一些雪梨、莲藕、银耳、百合、白萝卜等这些食物，你们都记住了吗？